阿媽。OK。OK， 好多謝咁多位到現場支持我嘅 fans 啦 ，thank you。特別係我知道係有啲遠道而嚟嘅 fans 啊 ，thank you。你們聽得懂嗎？聽得懂嗎？咁就我都盡力去做好我嘅 performance 啦，跟住嚟送俾大家第一首《老派約會節不要》 ，thank you。怎麼初次約會實在極快閃起初先推我兩次錯我戲言都正常在約定說好你傻和你獎賞就一今宵竟一番浪漫大戲開場於燭光跟小意內談談同提及理想吃到是現身，漸漸話情意打烊。飯後被叫媽跟我逛逛，再送你歸家。我可以為你關起手機上靈魂對話，怎知道霎眼就談到赤住了，錯過了你我的家。仍像舊書生錯嘅家人。蝴蝶夢心飛不過未走近，多想一見即冷，更多相襯。何妨從下到就慢慢抱緊，明月正拋開這對的人，何用太心急一晚到底溫？前奏高點想上你優雅的情感情願。太興奮，才興奮。我喜歡相信漫漫就無慮，講得太實在是無罪，跟你這一種老派怨侶，只想一回到80歲，微醉寫詩作對下去，仍像舊書生錯約家人。夢心飛不過未走近，多想一見即吻，但個相襯。何妨從下到就慢慢抱緊，誰猶如火燭死定終生。情文每日也寫定比較感人，情事跟夢淺出過一世都無法重現。我初相識的氣氛，我倆這邊錯近，狂變時刻所有路燈，與你有種戀愛預感。Thank you。如果大家中意呢首歌嘅話，就去 YouTube 上多多睇片啦。OK，thank you。好。